嘿，瑞，你在干嘛？哎，我给你的纸条你有拿到吗？我给你的蛋糕和早餐你有吃吗？有。然后呢？哎，我不是你最好的朋友吗？可不可以不要不理我？你确定你有想清楚吗？我一直想跟你道歉，你要相信我。我只是找不到合适的时机跟你讲而已。所以你真的不知道我要什么？提示？你觉得呢？我叶广发誓，以后有什么事情都会告诉你。原谅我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好不好嘛？好不好？啊！痛哎！要原谅你也不是不行啊。那我要10张夜广按摩券，还有1个月帮我跑腿买午餐。你说这样，还有1个月的便当。没错。啊，就知道我们瑞瑞对我最好了。看一下哦。你有想吃的吗？好像还好哎。我也还没有很饿哎。那不然就先点饮料。不好意思，我们要点餐。哎，阿健，阿健，哦，不好意思，请问需要什么？老板，我们2位，2份马吉烧，谢谢。对吧？我都不知道学校附近有这样的店。这家店的麻吉烧超好吃的，想说带你试试看。是啦。你怎么知道我爱吃麻吉？怎么了？我等一下还有课，还有一点时间，应该来得及。确定2份马吉烧。谢谢。谢谢。这麻吉烧要趁热吃才好吃。谢谢。好吃吗？好吃。哎，你到底要不理我到什么时候？我为什么要理你？那你可以让我解释一下吗？没什么好解释吧？我今天有点累了。等一下啊，再帮你说个时间嘛。我们可以约个吃饭吗？我想想，明天早点回去休息吧。
老师不好意思啊，我会再跟他爸爸讨论看看该怎么处理。啊，对，今天的那个钟点费我还是会照样汇给你。没关系，再说再说。老师，哎，陆先生你好。真是抱歉，让你白跑一趟。没事没事，这小子真是太皮了。没有，其实他最近上课成绩没有退步，比较不专注，但是感觉他最近变得比较活泼开朗哎。你们可以再多关心他一下。那我待会还有课，我就先离开了。谢谢。好的，你先再见，谢谢，谢谢，拜拜。拜拜。你看，连老师都说广广最近怪怪的。只能麻烦你了，不好意思，谢谢哈。好。啊，广广，你到底跑去哪里？电话也不接，我们快急死了。手机刚好没电。手机没电，跑哪去了？我和朋友吃个饭啊。吃饭。吃饭吃到忘记上家教。老师在底下等了1个小时，找不到人。你知不知道这样我在补教界会有多丢脸啊？好了，好好说话。你去吃饭也应该要先说一声啊。我吃饭晚了一点，有什么大不了的？你没什么大不了，没什么大不了。上课迟到，作业写了没？英文单字呢？背好了吗？啊？法文呢 ？IELTS 呢？自己的本分都做不好，还想吃饭？你饿死吧你！情绪，控制情绪。叶广，你做错事情了，态度还那么差，跟爸爸道歉。爸，对不起。你给我跪回房间，好好反省。我没有叫你不准起来，滚！这孩子越来越叛逆，不像话。我们要不要找专家问一下？不然再这样下去不是办法哎。打给那个吴教授，请他来看一看。吴教授，哦，对，吴教授，好。